是不是很困扰？到底这梦是什么意思呢？很多人常做考试或迟到的梦，代表你很谨慎，那么有点害怕失败。所以呢，我们永宁就特别出了这一题，让大家做一下测验。哎，你想要在树的哪一个位置呢 ？A、B、C、D， 赶快选一下。那么我们这个淑慧老师选的是 A。再来 B 是彭医师，然后凯云选的是 C， 刚好江医师选的是 D， 我们这边 A B C D 都有了，都有，好紧张哦，赶快解析一下。好，那我们就照顺序来吧，哈，选 A 的人呢，我们看一下他代表什么样的性格呢？哎，代表他太害怕失败。其实我的解读是因为他是一个很爱面子的人，嗯，他想说，哎，如果爬上树爬不上去，那就很丢脸，嗯，或者说。不准啊OK， 好，那看一下 B， 选 B 的人就是他有爬，但是意思意思一下，嗯，爬到一半。你为什么选这个啊？看起来比较舒服。我们看一下 B 哈 ，B 他的意思是说，哎，你其实不管你生理年龄几岁，你心理年龄是童心未泯。哎呦，还不赖哦。对，其实从心理卫生角度来讲，选 B 的人应该是最健康的。最健康。最健康。所以他不害怕失败，他摔下来也没关系吗？对对对。就是没有想太多。对。那这个我抱着我们家宝宝的，这又是怎么回事呢？我们看一下 C 哈。它其实是两个极端，一个是说你可能依赖性很重，依赖性很重就代表说你是被抱的这个人。那如果你想象自己是你抱人的这个，就代表是说你很喜欢帮助人。对，甚至有点鸡婆性格的。所以责任感太重。责任感，对。那我们看一下江医师选的 D 哈。江医师，你为什么选这一个？因为我觉得要能够对社会有贡献的话，应该爬到高处。好正，好好心灵鸡汤。好，我们看一下，只不过从心理学来讲，选 D 的人代表你个性是对自己或别人很高，嗯，标准很高。对，就是你不会，你是个很自律的人，然后不会给自己或别人太多的借口。哦，对 ，OK， 江医师准不准？还蛮准的，真的哈，标准很高，所以我们从这些就可以知道。那么其实大家对于梦境还觉得还蛮有趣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过，很多人都有发财梦，尤其几亿几亿的时候，大家都会想象啊，如果我中奖了，我要做什么做什么。所以啊，很有趣，我们就发现原来大家去买彩券后面的红包袋后面是什么呢？哎，居然是跟梦境然后来解号码。当然啦，凯云觉得说这个是不准，只是觉得好有趣哦，他居然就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彭医师，你最近就有做一个梦是不是？对，你做什么梦？有一个数字的梦。什么数字？报名牌了。怎么回事？我就说我在睡觉的时候啊，然后有一个人突然就是跑到百货公司，然后买一双非常漂亮红色的高跟鞋给我，然后他就问说，哎，你穿几号的鞋？结果，就我就跟他说我是24号，对，然后我想说这个梦有没有什么意思呢？如果有，我等一下就去那个。有啊，一双就二嘛，然后又24，所以2跟24，两个号码了。你很会解嘛，然后所以你当时是不是自己还上网去查了一下梦到红色高跟鞋的意思？对对对，我就想说，哎，怎么这么好？可是有点担心会不会是反梦或什么，我就上去查，好险好险，他是说有贵人会来帮我，赶快出现这样。OK， 还蛮有趣的。所以呢，那。淑慧老师，你们家人有梦过什么？因为他这后面好多，比方说，哎，梦到船哦，代表05啦；梦到小孩代表11啊；梦到外国人是03等等，这是有趣的部分啦。是我印象比较深刻，是我儿子要考指考前一天晚上，我梦到我搭了一艘船，然后去捕鱼，然后就是渔网拉起来，就是满满的都是鱼。对，然后我就大丰收。对，那时候的当下想法，哎，大丰收，明天儿子要考试，应该是不错的想。对，我想说应该考得还不错吧。那时候的想法是这样。结果考得怎么样？还不错啊，就上了牙医系啊。哎，所以你这样来看的话，是渔翁33号，应该是吧？好啦，这个只是让大家好玩而已，因为呢，原来梦境变成了哎，好像故事一样出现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哦。所以江医师，你说这还可以训练我们大脑的创造力哦？的确，个人在西雅图华盛顿大学担任客座教授的时候，开了一门课叫《睡眠记忆力与创造力》。嗯，好，那其实大家都知道睡眠它其实跟记忆有关，但是记忆的串联，它其实就可以形成解决问题的能力，甚至形成创造力。对，那睡眠其实因为它有很多不同的作用，记忆力是一个非常基本重要的作用。对，那另外它其实还有一些心理学上讲浓缩作用、抑制作用、象征作用，还有润饰作用等等。好，它就是说把很多的事实上现象跟心理上的一些作用，还有潜意识的一些心态呢，
做一些融合，然后论事，然后最后变形成你自己的意念，这样。对，这个是很有趣的事情。那如果梦了之后记不得嘞，这是不是代表我们记忆力不好啊？因为你刚刚说没有做梦的人，代表其实大脑当中可能有一些问题，所以做梦是正常的。可是梦了又忘了嘞。对，其实做梦一定要做，但是呢，不记得自己做梦，这个才是健康的睡眠。哦，对，怎么说？因为呢，其实。在这个大脑里面，它会有这个电流跟这个化学物质的这个交互作用，但是这些电流跟化学物质的交互作用，其实有点像我们在玻璃上写那个雾气的产生那个字一样，对，它只要雾气一消失，它就不见了。哦，但所以我们刚刚说的，它必须要有引起自己的这种关切，或是自己有兴趣的这些事物呢，它才会进入到这个所谓的短期记忆，或是甚至长期记忆里面。好，那这些。记忆的话其实都是在这个海马回的这个形成的。好，但是海马回如果说它形成的这些记忆呢，它没有觉得很有趣，还没有不是很有趣，它就不会投射到这个大脑皮质，所以就不会储存成所谓的长期记忆。好，对，所以其实梦境如果说因为它就好像昙花一现嘛，对，那很多朋友可能都有经验哦，在半梦半醒之间呢，哦，有所谓的这灵光一闪，哇，这个 idea 很好，可能可以得诺贝尔奖，但是有哎，立刻睡着就隔天就忘了，因为想不起来。对，就是因为他没有跑到这个大脑皮质里面去啊，对，就好像我们这些小朋友，然后写字，然后一下就不见了，散掉了。对，所以我们最容易记得的梦应该是醒之前的那个梦喽，对不对？最比较容易记得是这样子。OK， 好，那梦境当中不知道大家做过什么梦？除了考试之外啊，还有这个被困住，有的人是被困在电梯啊等等的，你有遇过这样子的患者吗？我觉得最近应该越来越多人做这个梦，因为疫情的关系，都被困在家里，然后公共场所也不能去啊。那被困住包含说电梯里面，或者是说被人家压在水里面，或者是某一个空间就怎么闯也闯不出去，像迷宫一样。那这其实都代表说最近你的生活情况呢，可能无力感加重。无力感。对，你可能碰到一个问题，你很努力想要去解决，但是不管怎么样努力，都还是在那个循环里面，所以呢，就容易导致你晚上潜意识的时候呢，做被困住的这样的一个梦。哎，这感觉好不舒服哦。所以彭医师怎么办？在中医来讲，我们如何让自己睡得比较安稳？因为这种被困住感觉起来就是会身心俱疲哦。对，是，其实啊，就是外在环境是没有办法改变的，可是我们可以调整我们自己，比较柔软去适应这个环境就 OK。怎么做呢？中医提供一个穴位的运动给你，就是如果说你有睡眠的困扰，或是老是在做梦都睡不好的时候，你在睡前可以按两个穴位。第一个就是我们所熟知的这个涌泉穴，其实涌泉穴在安神的效果是非常的好，尤其是小朋友，有的小朋友晚上一直吵，一直要哭，然后一直要吃东西，其实你按按他的脚，他就不哭不闹就睡着了。怎么按呢？他就是在脚的这个三分之二前缘，这个人字缝最凹窝的地方，然后你用你的大拇指用力的连续按三分钟左右，然后再换一只脚。然后有的人他如果是自己一个人按不方便，你可以透过像泡脚，用热的循环让这个穴位加强也可以。然后第二个位置呢叫做渊溢穴。渊溢穴是我们足少阳胆经，胆经就是走我们身体侧边，跟睡觉相关，就是刚刚讲肝胆，如果说魂飞魄散就是肝胆不和。所以你这个胆经的穴位在这个腋下，就是我们这个跟乳头一样是第四肋间的这个位置，然后在身体的侧面按的时候会有一个比较酸胀的点，就对过来在这边有个凹窝，你可以自己摸自己肋间的位置，肋间 ，OK， 对，所以你自己可以摸到肋骨吧， okay， 如果不要太多脂肪的话，那肋骨是跟肋骨中间那个位置会有一点酸酸痛痛的感觉，你可以去揉它 ，OK， 然后连续揉三分钟，它可以改善你的，比方说乳腺炎，或者是睡眠，或者是你的午时间，或是肩周炎，哇，特别是在睡前的时候，你可以放松你整个脑袋，可以让它放松这样子。除了按之外，其实还可以做一个很简单的运动。好，我们平常在睡前像这样子平躺在床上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先找我们脚底的涌泉穴。涌泉穴的位置呢，就是我刚刚讲在脚心凹窝最凹的这个位置。两只脚都有，所以我们两只脚都要把它找到。那你可以先做一个暖身，我们先来按摩右脚的涌泉穴。你可以像这样子把脚弯起来，然后用你两只手的这个手去按摩刚刚讲的这个涌泉穴的位置。来，我按一、二、三。四，差不多这个频率，然后按完右脚，我们可以再换左脚。我们先来按摩一下左脚的涌泉穴，来，一、二、三、四，然后再放回去，
接下来我们可以做双脚击掌的动作，我们先来示范看看，就是两脚的涌泉穴先掌心相对。当然你要小心，就是说你的筋如果不够紧的话，你要多做几下，先把它拉开，像这样子先把筋放松一下。好，然后跟着我来，先轻拍两下，对，就像这样子。好，先放回去，然后愿意的位置我们先找一下。所以按完涌泉穴，然后脚击掌，接下来按渊溢穴。对对对，那渊溢穴的位置就是在侧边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用右手来按摩左手的渊溢穴。那按摩的时候，手就是放在你的头上面枕着，然后整个这样渊溢就会拉开来，就这样子揉按。好，那我们现在就是大家可以跟着我们从头到尾示范一次，好不好？好，先平躺，准备好了吗？好，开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换脚，二二三四五六七八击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左边，四二三四五六七八换右边，五二三四五六七八，这样算一回合，这样就会睡得比较沉，不容易。对，然后我们睡前就是做五回合、okay. 然后你就会慢慢进入梦乡。那在饮食上，淑慧老师有什么方法可以让我们睡得安稳一点，不会这样噩梦连连？对，一般来讲，我们都知道益生菌对我们来讲，事实上有很多的功效。可以帮助我们调整各方面的生理机能。那其实我们会建议，如果你能够适当的补充一些益生菌，借着调整你的消化道的菌相的平衡，其实它也可以达到舒缓压力，然后帮助你有好的情绪，可以帮助你有比较容易入睡的状况。那所以一般来讲，我们都会建议说，你可以适当的选择有一些专利性的益生菌，比如说 PY109 这类益生菌的话，它可以有效的帮你调整我们的消化道的菌虫相啦、生态平衡啦，然后借着可以帮你做神经的传导，抒发你的压力，让你的情绪变得比较稳定，比较容易入睡。当然，你有了益生菌，我们希望就是你要能够养好菌，所以最好我们建议你能够。年代的呢，把益生质的食物也放进来，薏麦芽、寡糖类的东西啦，或者是玉米来的可溶性膳食纤维，这就是来养好菌的啦。所以不是只有吃益生菌，我们会建议说你一定要连这些蔬菜水果多摄取这些食物的益生质，可以帮助菌能够养起来。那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其实还有一些辅助睡眠的东西。其实一般来讲，我们最常知道就是色氨酸嘛，对，啊维生素 B6 嘛。其实还有其他的一些，目前很多研究报告出来，像伽马谷维素，这是一种所谓的那个胚芽糙米里面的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个复合性的植化素的东西。其他的功能哦，一般来讲我们会认为说，它也一样可以帮助你做。压力的舒缓的功效，它可以帮助你比如说我们工作一般来讲啊，升学的压力啦，工作的压力啦，你承受很多，白天很紧张，对，晚上没办法放松，所以你就没办法好好入睡。这个伽马谷维素事实上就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它可以帮你做一个调整，所以让你比较容易入睡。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都知道，睡前我们会鼓励大家喝一杯。牛奶，对，热牛奶，对，牛奶里面有色氨酸嘛，还有我们很丰富的钙质啊，这些都跟帮助我们稳定我们的情绪啊，帮助我们的神经传导啊这一类都有相关性。那如果你一杯牛奶你喝不完，有的时候你感觉你就吃得很饱很胀，那也许我们就说，牛奶钙也是一种蛮适合的一个添加的物品，那你可以从这个方面各个方面的营养的补充来达到我们舒缓。或者是改善我们的睡眠品质哦，所以淑慧老师，你有时候会用这个方式就对了。对，那以你自己来说好了，你这个摄取的时间点在什么时候？一般来讲，其实如果你是益生菌来讲，其实任何一个时间点都没有关系。对，一般来讲，因为它是一个长时间的调整的工作。那可是如果你是想针对我们的睡眠的话，其实像伽马谷维素、牛奶钙，那我会建议是睡前。睡前、对，大概睡前至少1-2小时左右会比较好一点。那如果以你自己的经验来说的话，是马上那个晚上就睡得好，还是要一段时间之后？一段时间，因为这个毕竟不是药物，这个只是借着一些营养补充品来改善我们身体的状况。对，所以你要给他一段的时间，对，然后慢慢的。那我说实话啦，我们还是必须会去检视一下，为什么我会失眠？我的工作压力，我的生活形态，我们这边也必须做调整啊。你没有调整，你只有单纯的从饮食这边来，其实就有限，就会很辛苦，对，很辛苦，就要拉得很长。
对，所以如果双管齐下，各个方面像搭配，其实各方面一起来进行，那应该效果就会很好。嗯，像我们这边提到的四大梦境排行榜，泄露你的健康秘密哦。你看到这几个都是跟压力很有关，哎，考试啊，迟到啊，从高处坠落，这听起来就很恐怖。然后另外，被追或者被困住等等都跟压力有关，所以广告回来我们要继续来看，你一定有睡到一半突然有那种踩空的感觉，或者从高处坠落，这又代表什么意思呢？而被追又代表你身心状况有哪些特别要调整的？还有像我们家小朋友有时候睡到一半会哭哦，一定遇过小朋友有类似的状况，对不对？两位都一直点头，有那为什么有时候笑也有？对，有时候会哭，有时候会笑，有时候会说梦话，甚至会拳打脚踢等等的呢？马上回来。